OK， 那讲完这个使用图片之后，我们来做一个小小的实例，使用飞鸟，是不是啊？不，做一个什么飞鸟动画吧？这个之前你们应该做过，那所以说这边我就稍微快一点了。OK， 飞鸟在哪边？是不是它？是不是这个玩意儿？还记得怎么做的吗？这肯定跟图片有关系啊，肯定跟什么？你看这就是什么图片嘛，是不是？可是这个图片要跑，是吧？而且这个翅膀要挥啊，这个翅膀挥肯定是跟我们这些图片是有关系的，跟这个图片的设计是有关系的。那所以说先把这套图先拿过来。OK， 我们要干嘛？这边先复制吧 ，Ctrl C，Ctrl V，08，我们来做个飞鸟。只有你，好，图片贴进来 ，Ctrl C，Ctrl V，OK， 好，我们来做一个飞鸟。好，怎么做？肯定要去拿图片的，是不是啊？怎么拿？问题是这个图片怎么拿？每次拿的图片都不一样嘛，那肯定有循环电视线，是吧？而且是不会停的嘛，是吧？那肯定里面是一个方形，只有你，是吧？比如说干嘛？我们说人眼最好是1秒钟60次，是不是啊 ？OK， 那每次进来的时候，我是不是要去干嘛？画一个什么 image， 是吧？等于什么 new image， 是吧？这次写你要把它记住了啊！你记住1-2个点就应该可以写出来。你要知道，我们现在做飞鸟动画，飞鸟动画肯定是需要图片的，那我肯定要在 Canva 上去什么引用图片嘛，是吧？那干嘛 image 的什么点 src 等于什么 image 底下的什么图片点 jpg， 是吧？而且这个图片得一直变，是吧？那肯定干嘛画一个什么 flag， 是吧？首先等于什么0吧，是吧？每次进来这个 flag 干嘛 flag 加，是吧？ flag 加之后干嘛？把这个给它剃掉，是吧？去把这个 flag 干嘛塞进来，是吧？然后干嘛？每次 image 在什么 on load 的时候要等于一个什么方形嘛？在这个方形里面真正的去掉什么 draw 引入图片的什么方案嘛？是吧？这个方案是不是可以写到外面去了？写到这个定时器什么外部来吧？来一个方形，是不是 join？ 是不是啊？怎么来 cts 等于什么 join draw 叫什么 image OK 传什么？第一个传什么？传图片对象嘛。问题现在这个图片对象你还能看到吗？2个作用域了吧？2个方形了吧？我是不是在这个方形里面去定的这个图片啊？那它能不能传过来？它里面这个 this 是谁 ？image 嘛，是吧？那我这边去接收一下嘛。那我这边就用这个 image 是不是就可以了？能不能理解？是吧？而且还有一件事情大家看看，我们说刚刚你们看到那个飞鸟是不是在我整个页面里面飞的？是不是在我整个页面里面飞的？那么你画布是不是就是我整个页面？那怎么办？上来就应该把这个画布来调一调，是不是 ？canvas 什么 ？canvas 点 wise 应该等于什么？视口吧 ？document 点 document element 点 current wise 嘛，这代表视口的宽度嘛，是不是？它的什么 height 等于 document 点 document element 什么点 current clent 嘛 current height 嘛啊，你先记住它，这代表视口的宽度，这代表视口的高度。之后我们会讲，懂吗？可是这个 API 之前应该有提过的，肯定应该讲过，这是跟标签嘛。是不是它的 current wise current height 就是什么？我们的视口的高宽嘛，懂吗？啊，我说过最后关于尺寸、关于位置的 API 我会给你们去整理一遍的。那么你先记住，这就是视口的宽度跟视口的
高度，是不是？拿到之后，比如说干嘛？我们把这个 canvas 的背景，我们说是不是灰颜色的？来看一下，你看整张是不是灰颜色？是不是啊 ？OK， 来看一下，那怎么办？现在啊，现在相当于天空是灰的嘛，是吧 ？OK， 那我们说这个鸟是不是应该要飞进来了？是我们说 dry image， 首先你上来是不是一个 image？ 其次应该是什么？你在什么位置上嘛？是不是你在什么位置上？看一下我们 dry image 的 API。不是，应该是图片 dry image 是吧 ？x y z height 嘛，是吧？那怎么办？写00吗？是吧？其实你 y z height 你不写就是什么？默认图片的构换。比如我们看一下，是不是太快了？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只跑了一次啊？为什么只跑一次啊？因为是不是没了在后面？你想想，我这个 flag 是一直在加，我说总共就什么？几张图啊？8张吧。我们说 if 什么 flag 怎么办 ？flag 等于8的时候应该干嘛 ？flag 应该重新回到0吧？不，应该回到1，应该到9的时候了呢，是吧？因为我这个 flag 在前面嘛，是吧？每次进来是先加的嘛，是吧？那我到8的时候干嘛？到8的时候应该直接过来嘛，是不是？因为我是最后一张嘛。好 ，OK， 走你，看见没有？是不是太快了？那飞稍微慢一点。因为它现在就在这里。Ctrl C，Ctrl V， 是不是这样的？没太大问题吧？现在是不是让它往前飞啊 ？OK， 怎么它往？而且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图片是有，这个图片其实不是一个，就是它其实是一个矩形。它旁边填充的不是透明色，填充是白色啊，这个时候就尴尬了。那你这个背景不能就嘛灰色，你的背景应该是白色 WHIT， 是吧？这跟图片的设计有关系，是不是？而且它得往前飞吧，是不是？OK， 其实往前飞你看好，效果更好。怎么让它往前飞啊？动谁啊？怎么让这个鸟往前走啊？怎么让这个鸟往前走啊？我们说过做 canvas 动画就是覆盖，每次都是覆盖，是不是？怎么让它往前啊？你不要管前面这一次了，怎么让它往前不就是控制它吗？这不是代表它 x 上面一个位移吗？是不是啊？那怎么办？好做啊，我画一个什么？比如说我还是画在这里面嘛，画一个x 这嘛 value 吧 value 是吧？等于0吧。每次进循环这个 value 干嘛？不要加太慢了，加等于10吧，是吧？那我把这个 value 干嘛？直接塞过来是不是就可以了？这个 value 我是可以看到的吧？是不是啊？这个你来看一下，刷一下，你看掉毛的吧？是不是？它是不是在往前飞啊？我说为什么掉毛？因为你没清嘛，是不是啊 ？OK， 各位大家想想，照我的理解的话，其实我每次在这边应该是一整只的鸟吧？我走的是10吧？如果走大一点，大概是不是啊？那就不是显示毛了吧？走你啊，那就有点吓人了啊！其实每次是不是只动一点点？你看前面是有干嘛？是有一点残留的，有没有看到？点吗？是不是啊 ？OK， 我们说干嘛？你这边如果给的越大，看到的鸟的部位越大，是不是？给150的话就干嘛？这鸟还会分身，看到没有？是啊，走你。那我给小一点，给个10差不多，是不是？给10就是掉毛，是不是？那干嘛？如果你不想看到它掉毛怎么办？每次干嘛？进的循环的时候干嘛？清一次嘛？怎么清啊 ？CTS 不管了，就干嘛？肯定rect 00什么 CTX 点，其实就是什么 canvas 点 y 跟 canvas 点 height，
是不是？它清的是整个视口吧？这里你看是不是就出来了？懂吗？好，那这个我们说这种就是动画是跟图片有关系的吧？所以说在 Canvas 里面怎么去引入图片很重要，因为我们很多动画是跟图片有关系的，懂吗？啊，所以说在 Canvas 中引入图片是大家必须得会的，懂吗？OK。